一起学木兰词啊！木兰词，日明。织织复织织，木兰当户织。不闻机杼声，唯闻女叹息。问女何所思？问女何所忆？女亦无所思，女亦无所忆。昨夜见军帖，黑汗大点兵。军书十二卷，卷卷有爷名。阿爷无大儿，木兰无长兄。愿为使鞍马，从此替爷征。东市买骏马，西市买鞍鞯。南市买辔头，北市买长鞭。但辞爷娘去，暮宿黄河边。不闻爷娘唤女声，但闻黄河流水鸣溅溅。但辞黄河去，暮至黑山头。不闻爷娘唤女声，但闻燕山胡骑声啾啾。万里赴戎机，关山度若飞。朔气传金柝，寒光照铁衣。将军百战死，壮士十年归。归来见天子，天子坐明堂。拆分十二转，赏赐八千强。黑汗问所欲，木兰不用尚书郎。愿借明陀千里足，送儿还故乡。爷娘闻女来，出国相扶张。亚子闻妹来，当户理红妆。小弟闻子来，磨刀霍霍向猪羊。开我东角门，坐我西角床。脱我战时袍，着我旧时裳。当窗理云鬓，对镜贴花黄。出门看伙伴，伙伴皆惊惶。同行十二年，不知木兰是女郎。红兔脚扑朔，雌兔眼迷离。两兔傍地走，安能辨我是雄雌？